们来介绍一位新生代的 Smooth Rider。在这一次的赫雷兹赛后的官方测试里面呢，有一位车手他打破了场地的纪录。Quartararo 曾经被说是下一个妈妈 Marquez， 那这位法国小将到底是什么来历呢？Fabio Quartararo 是自2013年Marquez 赢得 MotoGP 世界冠军以来的第4位超级新秀。那这位法国小将的生涯历程跟Marquez、Vinales 还有 Zarco 有着很大的不同。其他3位的车手都赢得了 125cc 以及 Moto3 的世界冠军，接着很快赢下了 Moto2， 并晋升到 MotoGP。Quartararo 来到 GP 的路程有一些不同，他有着很好的开始，但之后他的成绩非常的糟糕，使他从来都不是这个级别的王者。Quartararo 的老爸 Etienne 是位前任法国冠军，2003年他4岁的时候就给他买了一台 PW50 的迷你摩托车，不久之后他就开始参加比赛。Quartararo 9岁的时候赢下 50cc 的锦标赛冠军，14岁他成为西班牙新人杯史上最年轻的Moto3冠军。围场内呢，很多知道 Quartararo 来头的人都打赌他可以在新秀赛季就赢下Moto3的世界冠军。他那时候要面对的有像 Oliveira 或者是 Fenati， 还有 Brent Binder 以及Danny Kent 这些对手。Quartararo 的开季很棒，生涯第2场比赛呢就登上了颁奖台，在赫雷兹以及利曼站拿下杆位，但接下来呢后面14场比赛拿到的积分比他前面4场还要少，一下子所有的东西都对他产生冲击，和世界上最棒的车手们对决的压力，周末的到来结束，然后摔车，然后质疑的声浪，紧接着更多的摔车以及受伤。Quartararo 悲惨的新人赛季最终以年度第10作收。2016年他加入 Leopard 车队，不过他们用的是 KTM 赛车，所以 Quartararo 跑得更差，退步到年度第13位。2016年的季末出现了转机，Fabio 跟他的前任经理人分道扬镳，并开始跟这个退役车手以及记者 Eric 开始进行合作。这个 Eric 呢，同时也是 Reddy Depunia 跟 Loris Bart 的经理人。Fabio 跟 Eric 开始合作时呢，他已经和 Cito Pons 车队签下2年的合约。他的第一个 Moto2 赛季表现没有比最后一个 Moto3 的赛季来得好，他以年度第13作收，整季完全没有跑进前5名。因此呢 ，Eric 跟 Pons 协商让 Fabio 离开，并建议他加入 Speed Up 车队。Fabio 的经理人呢，计划很简单，他说呢，Fabio 浪费了他的才能，他跟 Pons 车队相处的并不融洽。他说服 Fabio 加入 Speed Up 车队，因为他知道这个车队呢，对待车手就跟对待家人一样。Quartararo 终于在 Speed Up 车队找到懂得如何培养他的人。巴塞隆纳站呢，他夺得杆位并夺下 Moto2 的首胜，接着在亚森站以些微的差距败给年度冠军巴尼亚亚。自从2015年开季之后，他又登上头条。Eric 已经和车队交涉，让他登上 MotoGP。Fabio 的经理人 Eric 说呢，这个世界上有很多奸诈的人以及很多土匪。他讲这句话的用意其实是，当时呢 Moto2 呢，除了 Speed Up 车队之外，还有4家车队是对 Fabio 感兴趣的。当时呢 ，Fabio 的经理人进入其中一个车队的办公室的时候呢，他直接问Fabio 的经理人一个问题 ：Eric， 你想要多少钱，让我们可以以更高的机会签下 Fabio？ 而面对这些金钱攻势呢，Fabio 的经理人认为呢，有一份对 Fabio 真实的情感以及对他的信心是非常的重要的。如果呢，他没有办法相信这些金主，那还是算了吧。3叶宣布要成立一支新的独立车队，他们正在找寻至少1位新的年轻车手来跑2019年赛季。雅马哈 SRT 车队经理表示呢，4年前他们就曾经观察过 Fabio 一段时间。林加瓦斯问他在赛道上有观察到哪些车手是很不错的，他再次提到了 Fabio。随着 Dani Pedrosa 决定退役，不加入2019年新成立的车队 ，Fabio 变成他们的首选。虽然雅马哈 SRT 车队一直让 Quartararo 保持冷静且专注，但周日当他戏剧性错失颁奖台，回到车库的那一刻，他完全溃体。Quartararo 的经理人说呢，当他看到孩子哭的时候，对他来说真的很难不哭出来。
Fabio 回到车库时，他完全崩溃了，大家都在试图安慰他。我跟他说：“嘿，Fabio，你做到了，你做到了，这不是你的错，你只是比较倒霉而已。”接下来还有很多场比赛。Quartararo 呢是另一位骑乘风格呢超级滑顺的车手，他有点像是 Jorge Lorenzo、Alex Rins 跟 Zarco。而大家都知道，雅马哈的 M1 呢对新人来讲是最棒的赛车，因为它非常的友善。Fabio 的经理人也说呢，Quartararo 骑乘 M1 呢比较像是刺刀而不是斧头。好，本周提到的3位 Smooth Rider 呢，特别是 Zarco 以及 Quartararo 呢，都证明了赛车除了天分、智慧、勇气跟决心之外，运气也是非常的重要。接着回到法国主场，我们都期待 Zarco 跟 Quartararo 会有更好的表现。我是小峰，本支影片参考出处取自于 Motorsports Magazine Matt Oxley 撰文。如果你喜欢我的影片的话，请帮我订阅、按赞跟分享咯，感谢大家。